见过前辈，大供奉已恭候多时。这里的气息深邃神圣，不容侵犯。这就是海神殿。 唐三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将正式接受神的考验。唐三，怎么了？看来刚才海神大人与我的精神对话，连波塞西大人也没有察觉到。没什么。 自己的力量。 九宝有名。